加上我们的漆线，油漆漆漆线工艺，然后你看到的一个颜色就是一块木头，然后再加上机械工程的机械结构，就是有一个活跃的动作。我们打开以后，它就是一个珠宝。哦，这个盒子比珠宝还价值。对，那你可以戒指放这边就可以回去了。你看到的一个颜色就是一块那个珍珠，然后我们明白还附上铜箔，然后呢机关就是这个连接机构，就是用机械工程的原理下用它的机械结构。那我们不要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把它收起来。来，请问，那就是一个音乐师的造型。每一件都是我的小三。那我们看一下答案吧。